我现在工作的地方因为人少，在经济上并不宽裕，所以办公室的清洁维护通常是能自己动手就自己动手吧，实在有必要才请清洁人员来打扫。因此啊，每次看到清洁人员来，我们都觉得很难得，而且他们又很专业，特别有效率，我自己很是佩服。而几天前呢，我遇到一位认识的姐妹找我们给建议，却也是有关清洁人员的。我知道她上班的公司规模比较大，所以有请一位清洁阿姨每天打扫。而我认识的那位姐妹呢，就说最近公司来了一位新的女员工，外表看起来漂亮斯文的不得了，然而生活的态度和习惯却很不一样。好比说吧，她常在茶水间削水果，总把整个水槽弄得脏兮兮的，都是果皮，就有其他的员工提醒她一下，还是整理一下比较好吧。而她的回答是，不是有一个清洁阿姨吗？那是她的工作呀，不然我们花钱请她干嘛呀？听起来特别理直气壮。另外，这名新进的女员工洗完手之后呢，擦手纸也常乱丢，没丢进垃圾桶呢也不在乎。而同样的，她的理由也是说，厕所地板很脏，我不想捡，叫阿姨捡吧，她只有这个本事才做这份工作的嘛。此外呢，现在垃圾都要分类，她也从来不做，甚至大言不惭地表示，我又不是清洁阿姨，何必替她帮忙垃圾分类啊。这样的次数多了，我认识的那位姐妹就听不太下去，有一次忍不住对那名新人说，你是公主吗？清洁阿姨也是靠自己的劳力赚钱，堂堂正正哪一点不如你了？给点尊重很难吗？而且有清洁阿姨也不代表你就可以制造脏乱，公共环境大家都有责任维护嘛，不是你故意弄脏再请清洁阿姨处理吧。结果两个人当然吵得不欢而散。这名姐妹现在就是想请我们说说看，究竟是她自己太小题大做呢，还是那名新人对清洁阿姨的态度确实有问题呢？我想啊，不知道这件事你会怎么看，我可以听听你的想法吗？我是您的主持人张静，很高兴您收听爱说两分钟，欢迎您将您的感想或分享在底下留言，十分期待您的回应哦。或是如果您愿意的话，也可以透过 email 告诉我们， email 是52mtalk@gmail.com， 52mtalk@gmail.com。 谢谢您，愿神赐福您。